我今天这一个票呢，也有点情感票。什么老师们没给你亮灯啊？我觉得你唱的还不到位。从这一段戏当中啊，你还有欠了很大的功夫。一开始感觉这个乐队和他的嗓音，不协调，有点这个冒险这种感觉。第二个呢，现代戏啊，实际上并不好演。这个我们希望你们年轻人常年做舞，这样的戏我们更愿看到有唱有表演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还想看更多的豫剧、曲剧、河南坠子乐调吗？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专业性的看戏的微信公众平台。首先我们打开微信，点击右上角的加号，选择添加朋友，选择底部的公众号，然后在这里边输入看戏六，看戏六，记得是拼音看戏六，然后点击搜索，点击天天看好戏，然后点击关注。关注完之后底下有一个菜单栏的好戏，点击进去之后，然后这里边豫剧啊、曲剧啊、河南坠子乐调都有，而且都是名家名段。看一下这个朝阳沟小孩唱的，每天都为你推送，赶紧来关注吧。